我现在住的地方跟我妈妈的家是差不多，如果我走路的话，3分钟就到。Best decision ever, best。这个时候我就可以 activate 我的妈妈。妈咪 ，Are you free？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Sean Dia， 我今年30岁，我刚买了我人生中第一间房子，我刚搬进去。我是文芳，今年29岁，现在在等我的 BTO。大家好，我是俊龙，今年32岁，我拿了 BTO Q number， 现在在等选房子。我从小到大，我差不多13岁左右，到去年我就搬了11次家。我住过东区，我住过北区，我住过西区。只有Sentosa没有住过啦，因为太贵了，对不对？到了差不多去年左右，我才和我的太太就是稳定下来，就想 OK， 我们就想要买这一栋房子。我现在是住在我的岳父岳母家啦。我们还在谈恋爱的时候，我就借着一个理由讲我可以去你家一起看世界杯嘛。人看了看了，就从凌晨2点看到4点，他的父母也很体谅啦，就讲太迟了，Why not 你在这边过夜？那就是第一次开始住进了他们的家，就从1天变成2天，变成4天，接着我们就结婚了，我就变成一个 full time basis， 所以现在是7天7夜。我现在跟我父母住，我的另一半也是跟他的父母住，然后我偶尔会去他的家住。2021年我在跟我太太求婚之后，我其实没有去想要去有自己的房子，可是我们就是在一起住了1年，在那个rental 对吗？我就觉得其实我们都要结婚了嘛，就为什么还没有去找房子嘞？我们选 resale 的原因就是因为每个人的 life stage 也是 life season 不一样嘛。我跟我的太太，我们已经不是就比如说大学刚毕业，可以等几年 BTO 这样，我们真的就是要马上搬进去。2018我们刚谈恋爱，大概2019 1年半过后，那时我就觉得沟通很顺畅，连对彼此的了解也比较深刻啦。我就觉得what's the next step？ 自然而然我就想到我们要 BTO 先。我们其实买房子就申请房子的时候，我们才在一起不到1年，所以很多人会觉得我们有点太快了，有点草率。但我们都觉得，如果遇到对的人，其实时间未必代表一切。他是很喜欢红山那一带，所以当我看到 project 有红山的时候，我就其实我提议了要一起申请。我们其实很幸运，因为我们第一次申请我们就拿到了，当时就是查到是0.8的 application rate for first time， 我们自己也是有就是自己也是吓到，因为之前跟之后其他的 project 那个 application rate 是其实比较高的。大概就有申请了10次，当时I think第9次我们是有点想要 give out 的，我们就看到2024 10月有一个 new BTO exercise， 他们有一个 shorter waiting time， 这个 shorter waiting time 对于我们是蛮重要的，因为我们觉得也不年轻了，连还要再等多5年才可以拿到个房子，到时来就可能37、38岁，我们就想 why not， 我们再 try 多一次。连没想到真的就拿到，我说是不幸中的大幸吗？第9次、第7、第8次，那时候我们选的地点都是要等4、5年，但这10次大概是2年半到3年，就是你选了10次，但因为这10次连我们省了那2、3年，我们也可以早一点拿到我们的房子。其实那个新的 BTO classification 是有帮助到我们申请成功的。那个 Prime 还是有一些 restriction 的，10年的 MOP 对我们来说，是很有好处的，因为我们买房子的目的是要长住，而不是想要卖房子来赚一笔钱的。那些 restriction 就会 discourage 那些想要卖房子来赚钱的人。可能有2点。所以第一点就是那个房子够不够宽敞。我本身就是喜欢就是房子比较宽敞一点，所以因为我很喜欢宅在家里，我什么都不想做，我不想出门，我自己就需要一个比较大的空间，所以不会觉得很 suffocating 的那种感觉。第2点就是刚好我的家人全部住红帽桥，所以一定要在红帽桥。我现在住的地方跟我妈妈的家是差不多，如果我走路的话3分钟就到。Best decision ever, best。因为我和我的太太，我们2个每次都往外跑嘛，我的狗怎么办呢？需要吃东西吗？对吗？需要
去遛狗还是什么，这个时候我就可以 activate 我的妈妈，妈咪 ，Are you free？ 我跟我太太买房时最看重的应该是离父母亲的那个距离了，因为我们觉得自从我们结婚后，每个拜六礼拜都会去探望我们的父母亲，他们也会要跟我们吃饭。我们其实最看重的就是地点啦。我们的地点比较central 一点，去工作都会比较方便。因为我现在其实住比较西边，去工作的时候 traveling time 比较远。我们唯一有讨论的比较凶一点的，就是为什么只有我在那边找房子啊？连你都什么都没有做这样。所以我看了我 shortlist， 我会给他看嘛，我做一个 presentation 给我的太太看。哎，you see 啊 ，this one like that，this one like that。那时候可能因为工作很忙，他就讲OK，就这样嘞，但没有给什么 input。我会跟他讲啊，你可不可以有一点积极感啊？可不可以 do 一点？最大的意见不合就是金钱的问题。我本身觉得3房是其实比较在我们的预算之内，但他觉得4房是对我们以后就未来比较好。最后他其实做了一个 PowerPoint 给我 ，listing the pros and cons of like the 3-room and the 4-room flats， 然后加上一个很 detailed 的 Excel breakdown，like the cost breakdown。OK， 我们几年内要存了多少钱，我们才可以达到这个目标。所以这样他就说服了我。OK，actually it's not unattainable。我太太对于那些细节会比较仔细一点，而我是以一个来规划那个 budget。我是觉得我们 kind of complement each other， 所以是我觉得感情会越来越好了。是因为老婆在你才这样讲吗？还是也是说。那天成功拿到 BTO 其实我们是要去巴黎度假了，我们在 pack 我们的行李，然后我收到了 HDB 的 email， 然后在那个时刻来，我是有点不懂要做什么，就这样，因为我们接到了9次都是 Thank you for participation 的，所以这次当我们开那个 email 的时候，我们看到的第一个字是 congratulation。当时我们没有忽然间celebrate 还是什么，我们是有一点惊讶，就是有点目瞪口呆，我们就看着对方讲，是真的吗？这次真的那个10块钱真的奏效了。第一个反应就是那钱怎么办啊？因为我的 CPF 有钱吗？其实我的储蓄没有很多。我们的 CPF， 因为我们是 self-employed 对吗？当时候我就拿了这个 Proximity Housing Grant， 这个津贴是因为我住很靠近我妈妈，我很 updated with 这些政府的津贴啊。因为我知道我太太完全不会做这种东西，其实我也没有很厉害做这种东西，可是 somebody's gotta do it right 对现在年轻人来说，多多少少都会担心负担不起我们的房子的价钱还有房贷，而且我们 loan 其实相对来说是比较低的。拿钥匙的时候，那个第一款首付是比较多的，但当然啦 ，this is what we sign up for。我们是获得了 EHG Enhanced Housing Grant， 大概有2-3万这样。所以它其实帮助了我们很多，因为我们可以用那笔钱来付我们的首付。我们是很喜欢去 cafe 的人，如果可以在家里做自己的 cafe， roast 自己的咖啡，能在那边谈天，我觉得是一个很幸福的事情啊。最期待在新家做的应该就是装修，因为可以把自己的屋子改造成自己喜欢的模样。有自己的家，那个感觉真的很不一样。因为我们已经租了，在外面已经租了差不多3年，所以我们知道我们的需求，我们需要什么，所以我们就叫我们的 ID，OK， 我们一定要一个 doggy shower area， 这样子。所以可能就是这一点东西咯，就是你有了自己的家，你才可以做到。不要在买房子的期间同时举行你的婚礼，因为是一件很痛苦的事情。你的时间、你的精力是完全就是这样消耗掉。我们的那个 wedding 和房子做好的期间，就是在 Q4 2024，所以那段期间我的头发都变白掉了。我觉得最重要，你找的不只是个房子了，你找的是个家嘛。对，家对每个人的定义都有点不一样。最重要是你跟你的太太或者是先生有个open communication 啦，要沟通啦，就是互相了解你
最重要的因素是什么？我的建议就是要多做一点功课啦。第一次买房子的时候，你信息量很大，可能会觉得很 overwhelm， 然后有时候会去 forum， 还是可能会问亲戚朋友，但是其实有时候他们的 information 未必是最更新的，因为政策一直在改变，所以我觉得最好还是去 HDB 的网站找，因为他们都会有最新的消息。然后也要考虑一下金钱的问题，就是要确保你们可以 spend within your means， 不要因为Prime 听起来比较好，就是盲目的追求 Prime 的 project 这样。我觉得就因人而异啦，不会说有好还是坏的 project。从现在到6月，如果你们想要多了解关于 home ownership 的 support， 你们可以下去 Together for Better Roadshow。如果喜欢这个影片的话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拜拜。